自制脆瓜，自制脆瓜的所有食材，小黄瓜切断，长度约 1.5 公分，切好的小黄瓜，开中火，酱油200cc，乌醋180cc，细冰糖180克，姜糖搅拌融化，开中大火将酱汁煮滚，酱汁煮滚后放入小黄瓜，稍微搅拌让小黄瓜入味，继续再煮约三分钟，煮滚后熄火，捞起后置于大平盘上摊平，使用风扇加速冷却，酱汁再次煮滚后放入小黄瓜，约两分钟后就能煮滚，煮滚后熄火，捞起后置于大平盘上摊平，使用风扇加速冷却，将酱汁再次煮滚放凉后备用，将冷却后的小黄瓜装瓶，将酱汁注入至掩盖小黄瓜，锁紧瓶盖，两天后即可熟成入味，冷却后冷藏可存放两个月。